媳妇吃饭了，快点，一会儿凉了。哎，来了。哎呀，老公啊，这辣酱还没拿呢，你去把辣酱给我拿来去。好，你拿上。你别笑。见娘们可不像好人呢。老公快点啊！来。老公，我吃饱了，你吃吧。没事，点肠你不知道？不吃，给你吧。你太不吃了，有嘴儿。哎呦我的妈！知道你在后面，今天给你来点这么吓唬吓唬你。还想吓唬我？以为我不敢吃？看我一会咋整你！老公，有鸡腿啥不吃呢？不吃。你怎么不吃？不吃我吃。这你别笑。哎呀，可馋死我了！一会得想办法整过来。哎，媳妇，你拿点饭去。自己去。想要把我支开，我才不气呢！我也给你加点料，让你忘不了今天。
哎呦我的妈！你这个糟老头子坏得很。停车了，快点，一会儿凉了。来了。老公，吃饱了得吃素啊，我哪出去？好好。出来了。你别笑。哎呦我的妈！吃饭。啊，真香！哎呀。嘿嘿嘿嘿嘿嘿嘿。